帝君伏魔真经，观考人验测道心，真心一点贯古今，圣贤之门正道统，了脱生死从此门，帝王将相平和论，功过对错称己身，君临天下成事现，闪上罚恶见世人，伏虎降龙加邦正，威灵显赫三界经，魔高一丈何足惧，道高一尺化太平，真水真火系身上，浩然冲射在其中，今年累月修精进，忠孝节义表万民，关圣帝君伏魔真经，一炷馨香上告天庭，斋庄中正纯然清净，无私杂念亦成显灵，二目首贤真人佛性，敬天礼神善心福音，手提合同止害怀抱，金钟贯日一片丹心，焚香祷诵伏魔真经，神威法身即刻降临，斩妖除魔贼寇平定，魍魉邪魔杳无踪影，先论修身存心养性，格物致知诚意正心，天高地厚奥妙治理，物事明就通晓人情，辟除异端分别异力，阐扬道义大道流行，王物丧志亡人丧命，戒除抑郁勤奋耕耘，若存恶心名满暗片，狡诈偷客欺哄愚谋，比见弱小事权路散，以赴压平令利致昏，犯者反省恕勿怠慢，眼夜快刀毫不留情，凭借公职敛财磨砺，占为己有罪障万生，金银财宝善财善舍，大事须弥佛家一文，贪嗔痴爱心思不断，酒色财气强困真人，客局禁言难处下手，闻恶装聋闻道明冲，纯阳醒茶心存未尽，除恶勿尽斩草除根，气出浮躁气盛绅士，待人处事温良俭恭，自成无息暗示无期，二六圣读时刻战经，见义勇为不分物我，万类香港以忠以诚，无义而刚有道而正，法效白水一身洁清，民不伤茶直不进账，大中至今磊落光明，起心动念青天白日，奉公正己心正感神，端正威仪敬以修身，与汤醉井节奏醉人，不信一说行无偏执，视听言动合乎中庸，地灵凡界非软显化，修身阐述贵在知行，诵经明心依经实践，过物淡改不有恶心，再论人道纲常伦理，人孝礼及道化家庭，父慈子孝人间美景，孝贤门第哲明德风，曾子三省客足体，还乡枕亲夏凉冬温，一日三朝文王定省，枯竹生笋梦中成名，百孝经文奉为圭臬，老孝先人惨意于亲，家有父老不立为强，安身立命报道奉行，爱亲不误敬亲不慢，爱敬事亲德教百姓，立身行道扬名后世，以显父母四位孝忠，同气连枝长枕大辈，兄有弟恭今有玉坤，严氏家训告诫子孙，留得后辈家言一心，婆媳妯娌妇德有事，鸡肠鸟肚姑嫂不离，空中造谣无中生有，离间兄弟非是吉星，
夫和妇顺，如鼓其色，阴阳调和，相敬如宾，取有弊端，不交寡信，有朋非亲，相视贵贵中，损有无情，是非不断，亦有利，亦有利即质量多闻，质量多闻，闻智者明辨清流离世，志同道合，艳丽道宏。君人臣忠，我有真祥，君霸成奸，民不聊生，敦仁秉德，以化暴力，修理成义，君臣一心，德在百姓，心系万民，清正廉明，一路福星，晏子春秋，习心明鉴，趋炎党臣，不污德品，正歌代大，精进不懈，范言直谏，唐有魏征，今此古业，今业古人，举世混浊，唯我不能，三论忠义，气贯长虹，撼动山河，立业中心，坚如金刚，牢不可破，无坚不摧，横扫万军，日夜昭昭，乾坤朗朗，千尘不玷，烈火纯金，天地平谁，千古常在，星斗为耳，万世长存，习有孔孟，周游列国，推道迅速，天下启蒙，仁义正道，万物皆应，十六字节，守乎于义，成孟之信，孟之信善，善事端之发，心别毅力，一生大功，其为气也，配义于道，自大自刚，自妙自灵，书五困无力，十九载，汉杰手握，心在朝廷，威胁利诱，不入使命，饮血吞簪，不灭忠心，秀出来，还没秀出来吗？有呢，有字呢，那网络不顺就没有写。那前你认看不到，PowerPoint 吗？看不到。诸葛孔明担惊。诸葛孔明。跳错了。好，没关系，我这边还有另外一台。诸葛孔明殚精竭虑，鞠躬尽瘁，只求前忠，忠臣易守，逆臣力取，何来何去，何必相争，杨将将士一门忠烈，精兵猛将条条忠魂，叶武副将精忠报国，十二金牌何惧死生，荡气回肠，家国天下，志节苍天，满江红中，宋末三杰，铮铮傲骨，山河破碎，人烟苟存，成人取义，义气血正气，歌咏千载，天享人品，张巡包拯，何人不是，在世忠义，死后留名，入主金宫，何同印证，奈何已是独忠一心，工长仔细，八卦如晦，大开普渡，芸芸众生，大考大宴，大愿大行，尊师重道，忠义双成，历代圣贤先征菩萨，后人仰仗忠义精神，人无忠义如墙边草，见风转舵使人看清，不义失信，无廉失耻，不信不威，无耻失人，大节不渝，余欲殆尽，无淫则混，无度则昏，无伦理者，无修身者，无忠义者，无道德根，真修道子，修己严律，丝毫不苟，念发言行，是切或戳，鼎力琢磨，是毒八邪，淡然无存，穷不思利，达不离道，忠贞廉洁，立德立品，真谛妙理，金笔垂世，告诫世人一步真经。
伏魔真经日日持诵，处境纯诚必有感应，全心跪拜持念观心，忠义相随日夜遵行，心宽体盘精气神聚，无有半点亏欠存心，腰至不生魔当不入，太和元气七彩祥云，逢凶化吉遇灾成祥，尊经孝行转运感命，金传千秋言者积卧，诵念行久美大圣神，伏魔真经前诵至此，浩然正气冲彻满盈，唯独无气意气精忠，唯独无形成就大功，一心贯彻以心印心，九六乾坤彼岸同登，清斋勿呼十叩首，一叩再叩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十叩首，恭送弥勒救苦真经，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鲁第三地，点花印证考三圣，不但有云三星律，大圣四方王朝子，君真收言挂圣号，等待神智神兵，云雷震开木及土，天下神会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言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绪，混言古彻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道，无以三心对佛，望心归家去，执念当来弥勒君，用心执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敲身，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恶连铁化成金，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衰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一同查冷清，三官大帝持悲柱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清点人物接礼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侍卫菩萨救众生，紧定三十六元将，五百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，北方真武为将帅，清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生罗七宝星，归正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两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吾皇赐令记下身，收服蓝颜归正宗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因而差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两遍得超生，持念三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力，南无天言太保阿弥陀佛，十叩首，一叩再叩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十叩首，爱响齐胡诵经回向文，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
续至前去玉，敬女红师庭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关圣帝君，关圣帝君，诸佛菩萨，诸佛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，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所自导，世所自导，圣持朝歌采纳，圣持朝歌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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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野人师李嫩，各位前贤们后贤学习到这里，感恩晚安喽。好，读得很棒。谢谢前李嫩，灵机应变得很好。哦，感恩啊，感恩感恩，很优秀，很优秀。感恩后贤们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。谢谢各位点传师，谢谢各位领任，还有谢谢各位前贤一起诵经哦，拜拜晚安。哦，优秀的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点传师晚安，各位领任晚安，各位副领任晚安，各位坛主晚安，各位前贤晚安，各位讲师晚安。